大家也都知道，陈晓虽然现在人气不如从前，但是每次看到她出演新作品的时候，总会吸引大家的关注。对于她的颜值，更是圈了不少粉。还有王一博，目前王一博堪称是娱乐圈中的顶流，人气热度也都非常高。虽然王一博并非是专业的演员，但是看到他近几年来出演的作品，表现的也都非常不错。冲着这两位主演，可以说是吸引了不少观众的关注。其中在《冰与火》这部作品中，还有不少实力派演员加盟合作，这也就更令人期待了。但是王一博却是凭借着自己独有的一面，用自己的实力来获得导演的认可，最终让导演也从这么多人当中指定下他。过程虽然有点曲折，但是结局却是美好的。在《冰与火》的导演述说选择王一博出演陈宇的过程中，也可以看到，其实在他选择王一博的时候，王一博当时还没有现在这么火，但是对于王一博的努力还有用心，他都能够感受到。导演的这番话无疑是对王一博的一种肯定。可能在形象外表上，王一博并没有很像陈宇这个角色，但是导演却是选择了一个最能够把这个角色表现好的人。但是如果说外形达不到，但是实力强，甚至是能够把这个角色演好，或许又会给观众另一种意想不到的景象。也许有很多人都觉得王一博的演技还不是很成熟，甚至在出演某些作品的时候，王一博的演技也遭到了一些人的吐槽和差评。但是一个人的努力和付出，还有行业内的人对他的评价，这都是大家能够看到的。其实有很多时候，外界的人对王一博的评价多半也都是带有不同的性质的。比如王一博的粉丝怎么看自己的偶像都非常顺眼，觉得怎么看都很优秀，但是对于一些不喜欢他的人来说，不管他有多优秀，或者是王一博再好，这些人也都看不到。不管别人怎么看，努力的人大家都会看到，总有一天也会获得更多的人的认可。希望王一博能够越来越好，给观众带来更多优秀的作品。